你女儿今年多大了？昨天刚满16岁。嗯，但摸起来不像呀。程九，别闹了，外面还有很多人呢。那怎么知道是俺？朕这么虚，除了你还有谁呀？ 俺是来给您送东西的。怎么，放着医馆不当，非得来到这牛家村？牛家村有什么不好呀？哼，山里有药，家里有铺，于事无争，逍遥自在。而且我答应过爹，一定会负责好牛家村的健康。胡大夫，我女儿到底怎么样了？ 公子，是要这个吗？又老了。敢问姑娘是怎么爬得这么高的呀？因为我会飞呀。姑娘说笑了，人怎么会飞呢？不信你看啊。 有吗？大人，义父，我这儿没有。没有4万，让我怎么胡牌呀？大人，这是新招录的人员名单，您过目一下。里边有4万吗？大人，则良医而主之，有关国家大计，百姓疾苦呀。哎呀，韩大人。 这名的事儿，
这狐仙采集的怎么样了？回禀义父，跑了六只，不就是8个心吗？难道还要我四处去抓他们？采药的事项来头由孩儿负责，这次要不是遇上了山崖，定能一箭一只。好，那我就再给你100只猎灵弓，赶快去抓，事成之后嘛。 让你做邯郸人，好，谢义父。那七条有没有？大姐，小神野猪。 不知道姐姐是哪路神仙，多有失礼，还望见谅。<笑>公子，快快请起，我们不是神仙，刚刚我二妹多有冒犯，还望公子见谅。冒犯？刚才在我怀里睡得别提有多舒服了。不是神仙，不是你怎么能飞呢？谁说只有神仙才能飞啊？也是啊，要。 啊，原来你们是羊！被你猜中了，快弄醒他！这样都没反应，那我就不客气了。少给我装死！ 行了，公子，我们姐妹出此下策，实属无奈。其实，是有求于公子。你一个个上天入地的，求我？认错人了吧？别废话，赶紧过去看。 刚刚见公子在山林间采药，想必是个郎中。想请公子救救我妹妹。那他也是妖精龙？问你是不是郎中？你不会让我给他看病吧？能不能看？看不了，看不了。哎，人妖殊途，我怎么看呀？不能看，我就把你吃了。三妹，不得无礼。公子，我们姐妹实在是没有别的办法，还请公子一试。 你说这荒山野岭的，我连个工具都没有，治不了。哎，那我去拿工具。去哪儿？工具当然在医馆了。一起去。你以为姐姐你们就饶了我吧？我是给人看病的，我不是兽医。我们姐妹好不容易练成了人体，竟然说我们是兽，你是不是要死？ 姐姐，你说这个小郎中，他能醒吗？行不行，也只有他了。六妹，你坚持住啊！伤口打开吧。隔着帘子怎么看啊？哎，哎，你怎么打开了？男女有别，你妹妹的伤在胸口，我怎么直视呀？都透成这样了，有什么区别啊？啊！ 这样不合适，从古至今都是这么看病的规矩，懂吗？我们可没规矩，看，看着呢，看着呢，别喊。
过来看。哎，睁眼看。哎呀，公子，我妹妹她怎么样了？估计是挺疼的，反正人我都这么治的，他能不能好就听天由命了。听天由命？听天由命要你干嘛？不是，这种伤我又没见过，人和药不一样，我也很为难的。嗯，哎，你看看，你妹又落气了，我再扎紧点吧。六妹，你醒了？姐姐，不要管我了，我不想做个累赘。几位姑娘，你们看一下，你们的妹妹，我给你们治好了。天色也不早，此处山林险峻，你们还是赶紧上路吧。上路？上什么路啊？这山里险峻，你还让我们上路啊？你们的意思是不走了？对呀。你是不是很开心啊？哎，不行不行，男女有别，人妖有别，怎么能共处一室呢？好了好了，都别闹了，既然公子不便，就不必纠缠了。大姐，要走你走，我留下来陪着公子。那我也留下。五妹，你可不要被二姐带坏了。才没有，我只是怕遇见烈灵宫，几十个姐妹就剩咱们六个了，我可不想刚修炼成熊就死掉。对呀，大姐，你看六妹她都这个样子了，这里至少还能遮风避雨的。嗯。哎，姑娘们，我可以给你们推荐一个遮风避雨的好地方。哪有你讨论的份儿？不饿了，做饭去。有没有搞错？我给你们做饭。怎么吃啊？连肉都没有。姐姐，我吃素。我们又不吃素。你懂不懂啊？《黄帝内经》上说，五谷为养，五畜为益，五果为充，五菜为素。这肉啊，不是必需品啊。我不吃了。来，不吃就不吃。我带你们回家，我给你们看病，我帮你们做饭，还收三点四，让你不要造谣，是不是？我告诉你们，这可是我家。公子好像说的对，叛徒，来点尊严嘛！你看，要么你不就吃了我，要么。在我家你就听我的，你干嘛？公子，我给你夹菜。嗯。公子，你发起火来好有魅力啊！吃了可惜了，给二姐留着。睡得那么死，当真被我三妹吃了都不知道。
光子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怎么也在？公子，我只是取暖。这是什么？拿出来放松一下。你抓疼我了。公子，要看我的吗？我对尾巴没兴趣。那你对我什么有兴趣啊？小心！猎灵剑，姐妹们，快躲起来！六妹，快！公子，求你帮帮我们！怎么样，小迷糊？雪落之剑了。像不像个奖金啊？你脑子有病吧？多危险呀！整个点儿，那不都应该在睡觉吗？俺俩叫你起床了。这是什么味儿啊？像是白桦喽，但也不一样。哎，像是妈妈的香。童九在吗？兔妈妈，拜花肉的兔妈妈，哎呀，得逃起来！怎么了？哎呀，那别管我了啊！拜叔看见，哎，别你，拜托，这天杀的童九！白嫖了老娘两个月，还把我的月秀拐走了。哎呀，你这屋是什么味儿啊？这是，妈妈的香。哟，你这是调戏我呢？算了，你看着他，告诉我一声啊。有事好商量。好，说吧，你是谁？这就发小，牛家村联防队小队长。让他自己说。说。说你是谁，叫什么，干什么的？猎灵宫从哪儿来？还有什么人？你老大是谁？他在哪儿？为什么要追杀我们？说！俺了个娘嘞，问的也太多了，记不住。本来脑子就不好使，还把俺吊在这上面。这位妹妹，那能不能拜托俺了？哎呀，这真是误会，他真是我发小，这玩意儿他捡的。那你怎么证明啊？你看，哎。你要是证明不了，今天我就把他给吃了。哎，别，他我想想啊。你们的妖怪听着，你们已经被包围了，请收起你们的利爪，注意你们的仪态。小孩子多，请不要留下不良的影响。乡亲们，乡亲们，俺们下来，快来救我啊！大妖怪，大妖怪。没一个我能瞧得上的，不用给我留了。妹妹不可，这些村民都是忠厚之人，杀不得。忠厚之人，
有见过拿着棍棒的忠厚之人吗？姐妹们，上！上什么上？你干嘛？你干嘛？你干嘛？干嘛都行，就别伤他们。滚！小满，小满，爱想撒尿，憋着。申徐憋不住。你要杀就杀我，大丈夫神气。三妹，三大先生，哟，还算是有点骨气。算了吧，三妹。阿雪，想想，你妹妹是不是还漏气？你们需要我。既然有功在，那附近就有他们的人了。我们还是赶紧走吧。别以为我不会杀。这里虽然比不上家村，但是清静自在，而且还没有人知道。那你怎么知道啊？小时候我爹带我上山采药的时候发现的。那你爹呢？你在这儿呢，这儿。嗯，你妖精，你怕黑呀？还没有，我是担心你怕。哼，还说不怕黑？哎，别笑了，好伤自尊呢。有伤，好像被咬了。好可怜啊！嗯，哇，你这什么技能啊？太给面了吧，比我这灵芝枸杞人参强多了。这是灵气，我们妖就是靠这个存活的。哎，那六妹冒的气儿是不是也是这个？是啊，她是因为我才受伤的。你说刚才这鸟是被咬了？对啊。但这地方哪来的鸟啊？这么着急，感觉好温暖。五妹，别闹了。明明死的，
狐狸是很狡猾的，别以为妩媚单纯，你就喜欢它。公子，嗯，我知道，你拒绝二姐是因为喜欢我吧？才没有，你别瞎说啊！你看，你都不舍得放下我。公子，怎么这样啊？大老远的，你找我来看风景啊？大人呐，我哪知道他们这么快就走了呀？那他们去哪儿了？他们说去一个地方。一个地方是哪个地方？大人呐，你这就难为奴家了。我又不是他们肚子里的虫子，我怎么知道一个地方是哪个地方？我们撤。狐狸太狡猾了，孩儿搜遍了附近所有的村镇，都没有找到，请义父恕罪。晚风山，晚风凛凛，夜眠不觉。左右扬长要道，曲折险峻。你执中造反，行不通啊！大人，等都到了。嗯，看见怨判大人呐！错了错了，啊，这位才是怨判大人。就是名震江湖的颤抖侠丧狗，都是江湖上的兄弟们抬举。前几日知府方大人送我一枚碧玉扳指啊，让我是爱不释手，可惜因为老夫不慎将它给弄丢了。大人，您可否借手一用？手？应该在右侧侍女的口中。我看你行动。公子，这儿没有门，我路过。路过要这么慢吗？马上就走，马上就走。哇！你怎么又回来了？我去取点东西。哎，
你也路过吗？我来看公子，需不需要加个水啊？怎么了这是？二姐给公子加水，怎么样？加好了吗？这个胡骚，你可曾记住？大人您放心，我先去打探个虚实，然后再定个位。好。 那我就先不加音。但是我怎么知道位置啊？大人，我一会儿画一个详细的进山地图给你，再请大人上山捉妖。这样，我又能邀差得财，你又能邀功封官，这样两不耽误。讲究。 肯定会见出来呀！我跟你说多少遍了，这么笨对得起狐狸这个品种吗？别提命了，有人来了。这位小哥。 怎么了？哎，怎么？站着干什么呀？招待客人去啊？啊，这狗不是我们的对手，它就是个小喽啰，我倒想陪它玩玩。 看他背后的人是谁，还是小心为妙。如果没问错的话，应该是有白斩鸡吧。哥哥来的正巧，姐妹们准备了夜宵。嘿，那多不好意思啊！哇！ 仁兄好嗅觉呀！如果没问错的话，你们这厨房应该还有虎皮肉、状元肠、酱辣香肠、烧鸡烤鹅、五香鸭脖，对不对？仁兄这漏了啊！嘴巴漏了。我这一包菜名啊，就口若悬河，能不能见一下茅厕啊？行呀，你知道在哪吗？我闻着味就找到了。 仁兄真的好嗅觉呀！来，公子，喝一杯。不会呀，这不能扫兴呀！来，喝。我真不会喝。你看看人家。 眼睛都这么大，多有趣！你就喝一杯吧，啊？那我喝一杯，真喝了。喝吧。靖公子，怎么又来一杯啊？喝呀！喝呀！不是我喝。要不然咱玩个游戏呗？好啊，二姐，什么游戏？这游戏的名字叫做《
十五二十。十五二十我。公子，这哪来的二十五呀？你是喝多了吧？没有二十五吗？来，喝呀。五个六，六个三，七个四，加一。不可能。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喝！我看大家今夜也都玩尽兴了，要不然这酒咱就别喝了。别呀！第二啥？啊？师兄，这里怎么样？轻点，我不吃劲儿啊！那我们也轻点啊，这个轻点，一般人都喜欢劲儿大的。好，贤弟啊，哎，没想到你还有这手艺呢啊！这算啥？观象把脉、搓药丸、刮痧、针灸、拔火花，我是样样精通。我跟你说啊，你这是气滞血瘀所致。通则不痛，痛则不通。啊，我给你调一下，调一下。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兄弟，公子，时候不早，你应该休息了。还得等一会儿呢，我还得拔火罐呢。那公子您尽快啊。兄弟，哎呀，兄，哎呦。上面疼。没误了大事儿。你别感冒了，兄弟。公子，你醒了，吃点东西吧。不吃不吃了，不敢吃啊。听说公子不舒服，要不要喝点回魂酒啊？不喝不喝，不敢喝了。公子，那十五二十呢？你们先玩吧，我先走了。大人，药院众多的药师、药证人员都被大人您抽调一空，用来研发兵器、扩充戏班和乐师用了。您看那个珍稀药材采集部养着百十余人，消耗药院资源，但无法补充药院的真正所需。现在秋冬之交，百姓多有风寒呐。这药的确需药材，但是皇上的龙体更重要，这个要不惜一切，甚至更大的代价。是，大人。大人。这颤抖侠精神抖擞啊！那是，要不是我跟他们吃了顿饭呢，前几个时辰我就回来了。你呀，总是跟我说那些狐狸狡猾，看看他是怎么做到的。嘿，狡猾，他们在我眼里就是一群傻狐狸。嘿。还真把我当成樵夫了。今天不聊北京，那聊什么呢？你跟他们聊聊赏金去。你在这儿，我很尴尬的。大人，嗯，那我先告辞了，领赏去了啊。不
就是因为药的事儿，搞得这么费劲。义父不必劳心，三日内，孩儿定当呈上六颗药心。那我就再等你三日，但是我的耐心可是有限的。来来来，给我搭把手。哎。佛祖，求你保佑我妹妹早日好起来。仔细点儿。哎，你往哪儿看呢？哎哎哎，你们换衣服要换多久啊？哎，嫌我慢。你帮我换呢？你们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？狐狸就可以不避人了是吗？说脱就脱，每天赤身裸腿在我面前晃来晃去，弄得我现在心火上升，胃火上升，肝火也上升。你看，我每天都在流，会死人的。你不看。哪儿来那么大火？我跟你说不着，我睡觉去。你干嘛？三姐要磨牙，拜托了，我很老实的。那先说好，晚上不准碰我。狐狸就是狐狸，过几年啊，你比你二姐还骚。三姐，你可别忘了，你也是狐狸。公子今儿怎么起得那么早？是不是你干的？这什么呀？你说我修炼二十多年的兔子身全回你手里了，好不容易躲过了二级，没想到在你手上。可是我只是在睡觉啊。真的只是在睡觉吗？对啊。哦，我梦见公子昨晚教我捣药。捣药。看来真的需要管教。实在是走不动了，我们是不是走错路了？应该不会，我就是按照地图标识走的呀。那是不是地图错了？啊？哎，你说人和妖有区别吗？怎么突然问这个了？相处了这么久，我发现你和我印象中的妖其实有些不大一样。妖也有不同，人也是一样。一边有人想害我们，一边又有人帮我们。哎，其实我也没有那么好心。当初带你们来这个地方，并不是为了挡风遮雨。这里呢是有名的鬼宅，谁知道那几个恶鬼那么不争气。公子不好了。
伤口怎么都包扎不住，即使包扎住，丁七也还会一点点渗出来。这个烈灵功太凶残了，怎么凉成这样？快拿毛巾去。公子，不用了。妹妹，你会没事儿的。你看你现在都好多了，对吧？嗯，公子，放弃我吧。多活一天，就痛苦一天。你再给我个机会好吗？姐姐，我把娘亲给我的玉簪放在轩辕洞了。好，我这就去给你拿。不行，太危险了。这么久了，也该回去了。我也该看看娘亲怎么样了。那让你三姐陪你一起去。不，我一个人回去比较安全。好吧，那你早去早回。路上小心啊。放心吧，公子。真够倒霉的，抽了这个钱儿，天天在这儿堵山羊。哎，你说，为了这味药，大总刚刚值吗？为了你不值，为了皇上那就值。999吧，皇上他吃着，吃不完也不给你吃，哪有我们庶民惦记的份儿啊？你们可以回去了，该我们了。嗯，好嘞。哎，有什么情况吗？能有什么情况？难道他们还能回来？大人说，兔死归窟，狐死守丘。他跟谁学的词儿？嗨，他义父呗。哎，好了好了，来，好，走吧走吧。四妹都出去这么久了，怎么还不回来？姐姐，我等不了了，坚持住妹，求求姐姐，让我解脱吧。妹妹不要。不，妹妹是因为我才这样。都是我不好，要是我没有烧掉我爹留给我的医药宝典的话，妹妹也许还有机会。
是要离开我们了吗？妹妹都被我医死了，我也没什么用了。妹妹没了，可是我们还在啊。他忘记了，我知道他对你很重要。不是呀，我没说要走啊。这个车碍事，我挪一下。我去采药了。你怎么了？他们去找陆院判报仇了。报仇？陆院判？药院的陆远判，对，猎灵宫就是他们的，追杀我们只是为了挖我们的心给皇上增寿。什么时候走的？昨晚。你怎么不拦着他们呀？我拦不住啊，他们说留下我一个，万一出事了还有一个呢。那你总不叫醒我呀？好了好了，你好好待着，我去看看。哎，哦，公子，落轿。不行，等他们都睡了，我们再动手。是我呀，大人，我行吗？如此近来，看来这老家伙仇家不少啊。姐姐，我来试试。这，你们脑子有病吧？啊，明知道跳不上去还往上跳啊？我修行略久，或许可以一试。哪来的自信啊？小妖想闯南天门是吧？我们可是修行了千年，竟然说我们是小妖。千年也是小妖。我们报仇关你什么事儿啊？报仇可以啊，但你们得先上去，是不是啊？自不量力。哎哎，咱俩姐姐。哎，这傻子，你们这老三什么品种啊？咋这么倔呢？看我干什么？人家正愁没地方抓你们，你们这不是自投罗网吗？我去试一试。我俩都是郎中，我跟他沟通一下。哎，公子，你区区一个山里的郎中，又如何同五品医官沟通呢？哎，你甭管了，赶紧把这傻子送回去。嗯，什么人？我想见院判大人。都说这过午不能进食啊，我倒觉得不能辜负了这美食啊。啊，是是是，过义父说的是。学生胡歌前来报道。我知道你要是想来早该来了，
今天是午夜造访，一定是另有他意吧？看来大人都知道了。你呀、啊，给我添了不少麻烦，是被那几只狐狸给迷惑住了。嘿嘿，玩够了，就把它还给我得了。啊，大人，其实我想说的是，狐心并不能给皇上延年益寿的。狐心到底有没有作用？其实这个不重要，皇上信这个，那才重要呢。大人，可是那几个女孩真的很可怜的。哎，你可不能走你爹的老路啊！你看看那些医药的，哪个能成事儿？你要是愿意跟着我，哼，等我进了御医殿，到时候你的前途那自然是光明的很呐。嗯，大人如果当真，学生愿帮大人猎取狐心啊。好，我就愿意和你这样聪明的人打交道，不像我这个义子老是没有长进。来人呐，给他换上。别。好，皮鳞甲腰不尽齿，我的新发明啊，猎灵弓，百步穿腰，刮擦必死。去吧，学生这就出发，一定不负重托。义父，他到底是真是假呀？啊，是真是假都无妨了，他要是真的就让他真，他要是假的，那我们就给他来真的。啊，好，懂了，这个叫放虎归山。错。啊，这叫欲擒故纵。啊，接下来就简单了。孩儿三日内定将。行了行了，你的三日我已经等不起了。公子为何这身装扮？猎灵弓。我已经打算跟陆远判了，他让我取你们的心，看在我们相处这么久的份上，我放你们一马。公子是在开玩笑吗？妩媚。其实我本来就是要远的人，只不过我原来机会不好，没想到我现在这么受赏识啊。怎么会这样？人往高处走，那是再自然不过的事儿。个叛徒！你别忘了，我是人，你们是妖。我祖上世代权势已关，到我这家落末道，只有仕途才是我的正道。人妖终归殊途啊。各走各的路吧。你个见利忘义的家伙！我告诉你们，他们已经知道你们在这里了。如果不想被端窝的话，赶紧滚！走就走，谁稀罕你这地儿了？妹妹们，我们走吧，不要耽误了公子的前程。快点儿！看什么？快走吧！
的呀。动作挺快呀。是你慢了。他们在哪儿？我很困惑，怎么会有你这样的人？我也很困惑，为什么会有你这样的人？他是箭在我手上，那又怎么样？我可以随时杀了你。杀了我，你更不知道他们在哪儿。我能找到他们，我可以打赌。为什么？我需要长剑。可是姐姐，我们现在去哪里啊？几位姐姐不好了，公子出事了。你是何人？我是吴姐用灵气救治的那只金丝雀。走，娘子，娘子，相公，娘子，走，求求你们饶了我，娘子，相公。你们要找的是胡丫，我们都是无辜的。杀了我们也没什么用，胡哥也不是我们村子里的人呐。一个时辰一命，说到做到，我不会再食言了。杀我娘子！娘子！住手！刀下留一大大老爷！住手！事情因我而起，放他们，拿狐妖来换。好，你先放他们。真的，真的。你早这么说不就好了？好久没这么舒畅了。这俩人可惜了。明天早上见妖放人。没商量。爹，药铺。孩儿可能是守不住了，也没法再给你下村医病了。也许他们说的对。人妖殊途。你又在姨父面前食言了。是少皇。哎，哥哥好了。我可以。换他们。你一个换几十个？你也把我当傻子吗？啊！也差不乏味。
你把我当鲶鱼啊？全部给我砍了！回来了，想跟我们走，可没有那么容易。公子有没有很想我呀？放了他们，我们就跟你走。哼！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，放人！原来真的可以欲擒故纵啊！这，哎呀，这，你到底说不说？你看看，我手上这根降魔藤，无论什么妖，抽打几下，都会魂飞魄散。不是只要狐心吗？那其他这些算什么？狐心只是其中的一位而已。以前只听说妖吃人，现在倒变成人吃妖了。我现在也搞不懂，究竟什么是人？什么是妖了？牺牲这么多条性命，就为了一个人，不公平。人家可是皇上。可是佛祖不是说众生平等吗？这次，我是不会给你用锁灵散的。不说，我可真打你了。下不去手就别打。这不是你该做的事儿。本想治病救人，最后却成了害人的主。可惜了你这妙手回春的功夫了，真是难为你了。你是谁？信不信我抽你？我可不怕你这东西。你是人？还认识我？你到底是谁？你师从过我太医欧阳举。不仅精通医术，更善于医妖，被推荐到这里，当不成大夫，却成了狱卒，想想真是可惜呀。如果你继续待在这里的话，恐怕也无出头之日了。你到底是谁？怎么会这么了解我？哎呀。你知道那些狐妖有何用吗？不是如原判大人给皇上的药膳，药膳又有何？让皇上延年益寿，以报浩荡皇恩。天真！那是陆院派进医院敲门砖，陆院派与医妖派一向不合，所以你只能混在牢里了。你怎么会知道这些？我又怎么相信？我爹叫胡东升，是你师父的同门，都是御药院的药师。后来我爹因为沉溺于医药之术而连年被贬。我爹曾在这里任过职，前些日子来报道的时候看到过你的名字，刚才又听你说锁灵散，想必一定是医药之药。哎呀，而且在这个药院里面，能掌握这种药的，
一定只有你一个人。这么说，应该是师兄吧？不敢当。遗憾的是，我爹虽然是妖医，却已一药而亡，因此我便从未医过妖。这么说来，我师父一定是被套路上。嗯。这五只狐狸是？这就说来话长了。那我们出去再说。师兄，今后做何打算？唉，天下这么大，总有我容身的地方。这本医药要略是我师父生平所学，现在赠与师兄。这么贵重的东西，我怎么好意思要啊？这传播医药学术也是我师父的夙愿，遇到同道中人也算幸事。对了，这里有些锁灵散，万一妹妹们被剑所伤，可以救命。要说再有这个的话，六妹也不会死了。但是现在还是会死。新来的侍卫真是不守规矩，与你成。阿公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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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仁兄，仁兄。想起来，我们还缺少一个重要的观众啊！我饿了，送饭去。我不吃了。妖也有不同，人也是一样。公子，我知道，你拒绝二姐是因为喜欢我吧？几位姐姐不好了，公子出事了。他的演出可不能没有你呀！公子，我们今生缘分已尽，只有来生再见。是我没本事，保护不了你们。别这么说，我们不怕死，只是可惜了姐妹们千年的修行。也可惜了，这世间竟还有如此冠冕堂皇的恶行。公子，你是个善人，所以我们姐妹们决定将全部的元神都交给你，希望你能快点强大起来，驱走邪恶，匡扶正义。不行，不能这样。公子，你就别再推辞了，这是我们唯一的机会，请你替我们好好活下去。让我们姐妹们的修行福泽四方。废什么话，兄弟，来世再见。
加起来至少5000年。你看这5000年的修行，他必成为一代魔王啊！所有人供养你，不这样的话，谁能听从于我呢？如果你答应我不再继续对着黑心邀约的话，我就放了你。还没轮到你跟我谈条件呢。
后悔了吧？后悔的是。没有杀了你。听着没有，再迟一副就好了。怎么样啊？还有多久啊？快了，快了。大夫在吗？里边呢。去了。大夫，昨天不是来领活吗？我家人多，吃得快。哥，抓多点，我得补补。感觉特别好。吃这么多，你不怕补差了呀？哎，庙子里的药都要被你们吃光了。下一个，心跳强劲，脉搏敦实，这哪像有病的样子呀？又一个来骗药的吧？说吧，想吃什么药？你扯根线就能看病？切，你骗子吧？妹妹们，我们快走吧。好，好，姐姐。